那我进了关东山，你就闻到风了。你也知道我是来寻仇的。说说，为啥没下四手？谁说了没下四手？把先进的扎实的，把你关在地牢里，饿你，你啥玩意脱身的呀？嗯，命咋这阴呢？ 你想杀人，不用费那么大的劲。常欢欢，你说你想我，我也想你。临死前见着你，也算造化，好吧？ 兄们都支应开了，你说的对，这是我们两人之间的恩怨，不管旁人的事，我把钉子扎进你儿子的后背，扎心思都做得不地道，不爷们，我做错了。 向你认个错，可是开弓没有回头箭，错了也没找我，赶紧动手吧，我骨头松了，这根钉子扎下去，正好把我的骨头扎结实。 饶飞犊子！我可算是找着你了哈，你瞅我眼熟吗？这是谁家闺女，长这么俊呢？油麻子，当年我娘让你给糟蹋了，没脸见人上吊了，这笔账怎么算？ 我想起来了，你娘是个多好的人呢，啊，十里八乡，头号的美人啊，多少钱呀？这一晃，走了好些年了，我一直还想着她呢。 老头，你把我扶过去，我要杀了他。关东山，关东深，直达山东的张光子，200年前抬来了第一根绳。关东山，这成了收民的大官子，卖了多少人？ 关东山啊，关东山，狂风暴雨把男人涮成了兽啊！漫天的大雪把女人养。
看不真金啊。关东山抱着你有盼头，放开你有想头，活了死了回不了头啊，回不了头啊！你哭了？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心里头特别难受。你呢？你心里都畅快吗？你咋不说话了呀？我站久了。咋还都不说话了呢？说啥呀？三爷没影了，那沙金也没影了，大家伙说是咋回事？我是不知道咋回事。那你说说，这咋回事啊？我说三爷卷着沙金跑了，这话过分吗？事儿都摆在眼前了，还不信？哎呀，也难怪，不是亲眼所见，我也不信。我就不明白，三爷为啥跑啊？他肯定是接着老掌柜的信儿了，而且这个信儿啊，要是没猜错的话呀。老掌柜凶多吉少。那压的半年，凭啥这样说？你想啊，要是老掌柜没事儿，那三爷他敢跑？他敢卷着沙尖跑？按理说三爷不是这样的人。你看我不是刚才说了吗？不摆在我面前打死吧，我也不信。可这明晃晃、热乎乎的给你端上来了，那不由得我不信啊！亮子说他要去找掌柜的，我俩一块儿去。对，要去咱一块儿去。话说的容易，你以为我不想去找啊？你们到哪儿去找？关东多大，你们又不是不知道，你们就是跑死了，也够呛能摸着老掌柜的影子。你再说了，老掌柜弄过的人，你能弄过？啊？去了就是送死，咱不怕死，那人都死了，这老酒馆还开不开了？现在是这样啊，老掌柜没了，那沙尖儿也没了，就剩下这老酒馆了。
是开始官，哥几个给句通话话。那酒馆是掌柜的跟咱兄弟们的心血，开的好好的，关了白瞎了。亮子说：“老酒馆不能倒，倒了对不起掌柜的。”亮子，店得开着，等掌柜的回来。哎，你这话对吗？啊。可是，这人无头不走，鸟无头不飞呀、啊。你说咱们四个，那不得选出一个掌勺的呀？选啥呀？当然你掌勺了。你说说看，为什么？有啥为什么呀？那咱们四个人煎炒烹炸炖，那属你手艺最好，你不掌勺谁掌勺？哎，我说你半拉子，你这个脑袋，你真是个半拉子。我说的掌勺的指的是谁当家做主？你说的是这意思啊？那咱们四个人，那数他老蘑菇脑瓜最灵，我觉得还是他当家最合适。那，我和亮子，我俩有活干。有吃有喝就行，爱谁当家谁当家，我俩不管。那你们这说了半天，那还非得让我当家了？哎，你这说来说去的，那还让我们哥几个给你写字据啊？那倒不用。哎呀，行吧。既然哥几个话都说到这份上了，那我也就不让啊。那就多谢哥几个抬举，一句话，听我老蘑菇的，往后你们吃香喝辣的，赚大钱。来了，啥时候回来的？刚回来。事办的还顺吧？啊，挺顺的。那就好。有件事啊，我必须得跟你说一下。哦。三爷跑了。啥？他跑哪儿去了？谁知道他跑哪儿去了？还有就是那个陈掌柜。够呛能回来了。我跟你说这个事儿，我这个心里头就七上八下的，就揪着就那么疼。可是有啥办法啊？事儿都摆在眼前了，总得顶着吧。那这酒楼打算怎么办？大家商量了一下，就非得说一致推举我当这个掌柜的。蘑菇哥，你人仗义、厚道，脑子又灵，你当掌柜的最合适了。你也这么看呀？我又不瞎。那就好。以后呢，你有事就跟哥说，哥不含糊，明白不？啊，我不跟你客气。嗯。你晚上吃饭了没有啊？要不要我下一碗热汤面给你吃？我吃过了，那你歇着，我先走了啊。天凉了，晚上睡觉盖好被子。哎，也是。
蘑菇哥，你衣裳晾好了，我给你收起来了。那，哎呦，你看，以后不用麻烦了，我自己收吧。不麻烦，伸把手的事儿。哎，你要不然把干净的换上，埋汰的脱下来，我旧手就能洗。不用了，赶紧的吧。行。这扣子怎么都要掉了？不打紧了。那哪行啊？这扣子要掉了，可找不见。你等我，我给你缝缝。也行。哎，不用脱，不用脱，站着别动就行。心是真热的，那也得分对谁呀、啊。跟谁都热，还不得把我烫死、啊？你为啥对我这么热呀、啊？你有能耐，是爷们儿呗。我有什么能耐？你是掌柜的，能耐大着呢。妹子，跟你唠嗑吧。我这心里这热乎的，那没事，咱俩就唠呗。你愿意跟哥唠啊？真好。行了，没事儿，你去忙吧。行。哎，妹子，有空咱俩喝杯。好啊，我等你。坐呀，跟这儿喝呀？你想在哪儿喝？我是说，在这儿喝好吗？为什么不好的？门都关了。再说了，我现在是掌柜的，我说好就好啊。你这爷们劲儿的，真稀罕人。得给你倒，这为啥呀？你是掌柜的，你是当家的呀。来，蘑菇哥，掌柜的，我敬你。都是自家人，别客气，还是叫哥啊。干了。吃菜。嗯。哥啊，往后小妹我可就指望你了，你可得多多关照，啊。行吗？你说行不行？这算个事儿吗？来，干。
小妹我呢，不是个白眼狼。谁掏心对我，我也会掏心对他。哎呦，这看来这我也得往外掏掏心窝子了。跟谁掏呀？你说呢？我哪知道？嗯，咱们这是跑了多少了？得两斤了吧？两斤了吗？嗯。我咋没醉？舌头都长了，还没醉呢。长了吗？还能喝动不？说啥呢？整，干。这口气不短呢，三妹子，我呢就不跟你绕弯子了，是吧？实话实说，我知道你来我们这儿是奔着陈怀海来的。对呀，你说的太对了。我来老酒馆帮工，就是冲着他来的，可没想到啊，那个人心如铁石，枉费我一片心意。还有他那闺女，小棉袄，仰仗着他爹，总找茬欺负。这口气我也是憋了很久了。那你还在这儿待那么长时间，你咋不走呢？我要说出来为啥，你能信？你说。其实不是还有你呢吗？我知道，说了你也不会信。算，来，喝酒。等等，你刚才说你眼里有我，那你之前你咋不早跟我说呢？你眼里头有我，不也没跟我说吗？哎，我眼里有你吗？都冒火了，要不是陈掌柜隔在中间，早把我烧着了。你咋说的那么对？我跟你说啊，陈掌柜只要在，我这心就是烧红了，烧化了。那我也不能活动。那你现在可以活动了呗？哎，现在他就可以活动了。陈掌柜他不在了，啊，不在了。我这，我上活动，下活动，左活动，右活动，怎么活动都对，我对得起兄弟了。我果然是情深意重啊，没看错你。那咱俩这算是对上眼了吧？那咱俩那关系就这样了？你能对我好不？我呀，说一句呲楞呲楞冒火花子的话呀，以后那个老蘑菇酒楼，我是外甥。是内掌柜吗？金子、银子，哎呀，翻着滚的，叮铃当啷的，就往咱们这酒馆里头滚呐！你就请这个大婆罗，你这不装吗？你就。
这话敞亮，就这么定了。来，干了！咋了？咋不喝啊？美人计，跟我玩美人计？你忘了吧？ 我老蘑菇是从关东山大林子里混出来的，我什么阵势、什么样的娘们没见过，跟我来这套。行，你说啥就是啥吧。哥，妹子劝你一句，人这脑袋啊。 吓死我了！吵吵啥呢？没事，睡吧。你再这么一惊一乍的，我都不跟你一屋睡了。行，明天你去三爷那屋。 好啊，给您烫着酒呢。真烫上酒了啊！你临走时候，我不是说过吗？我每天给你烫出个热情。那你还说了呢，我十天要是不出来啊，你就进干饭盆洗我去。 酒烫热了，自个儿倒着喝吧。你眼睛咋的了？ 干的，喝酒，来，咱喝酒，来，你从我这刚走。
就是那训你，问你走的哪条路，进山去干啥，手里都拿着啥家伙事儿。我不想给他们说，他们也没逼我说，只是临走说是要借我的眼珠子玩几天。借就借呗，好借好还就行啊。你看，你都回来了，他们一点动静都没有。 哎，不讲究。老哥哥，你让我拿啥还你？喝，喝。 我这辈子，我的也算是够本。老天第一大，关东山第二大，我第三大。除了他们前面两位，他谁也管不了我，我是有吃有喝，自由自在。哎，对了，兄弟，你猜这会儿我想起啥了？ 不不不，你想啥你就跟我说，我都给你办了。我想起了当年咱顺江放牌的时候，江边上那些娘们儿，她知道咱腰里有钱啊，一个个红脸蛋儿。 红嘴唇，红花袄的绿裤子，就跟那小妖精一样。那红红绿绿的，一排排的站着，照着那手，又舔着嗓子给咱喊着：“嘿，大哥呀，快往江边靠吧！” 家里的菜炒好了，香着呢，这酒啊，给你烫热了，绵着呢，花被窝呀，都给你铺厚实了，暖着呢。你听听，你听听。哎，还有了，大哥呀，忙了一秋了，风里浪里不容易呀。 也该靠岸上来歇歇了，一定歇歇，快有个好歇呀！啊，哎呀，那时候咱年轻啊，痛快！老哥哥，跟我走吧，啊，我那儿呢。 好吃好喝，啥也别说了。我哪儿也不去。我这个人啊，这一辈子累自己行，就是不能累别人。我啥都能卖，就不卖朋友，不卖。 忙着呢，吵架了还问？
妹子啊，我呢，回去又好好琢磨了一下，我觉得还是回那个关东山大老林子好。回关东山干啥呀？大连街多好呀。不知道，那关东山是真好。那我要是走的话，你跟我走吗？那关东山呀，我跟你说，就那大老林子，哎呀，你往里头一钻，做只野鸡都舒坦。去你的！那你。给我句实在话呗！你是跟我逗着玩呢，还是说真格的？我说真格的。哥，那天晚上我是喝了酒，说了酒话，但是酒话也当真。只要你对我好，你上哪儿，我跟你去哪儿。这辈子，我跟定你。